三两三，OK。Hello， 大家下午好，又来到我们的 Wonder Chef 原味厨房。今天小七呢，就是在 PCCK 这边直接现场煮一个简单的晚餐。OK， 首先的话我们就是有 offer， 有今天有很多 offer。你看我们这边已经很多人到了的，你可以拿过去看看。啊，都很多人已经是过来看了东西了。我们刚好是有很多人过来买东西，看到吗 ？OK， 现场的话，我们都是直接做一个晚餐，简单的给各位顾客看。OK， 来，今天的话我会用到的就是这一个 special offer 的锅子，做一个最简单的东西，就是简单点，好不好 ？OK， 记得 OK， 怎样去叫简单，好不好吃的？因为有的我会等会煎马鱼，简单煎鱼一起来。OK， 来。OK， 就记得我们是冷锅冷油啊，一凉一度，我养生就读路啊。OK， 给它打落，明不明呀？啊，等下我会做的煎蛋煎鱼还有炒面，因为小七姐还没有吃饭。OK， 我是一茶匙的油。OK， 开店。OK。今天的话我们都有做很多 promotion， 所以都很多人都来考这边看。如果你还没有来看的话，你的七块金快过来这边看了哦。OK， 已经开始出售很多很多的了，看到吧？啊， OK， 所以现在的话我们就是加一茶匙的油给它热锅先，看到吧？记得要冷锅冷油哦。鸡蛋现在我要打一个，这是散蛋先。OK， 这样子，很多人讲哦，用不锈钢锅煎蛋煎鱼会不会粘锅？其实是不会的，只要你学会你的方式，就是完全是不会的技巧。OK， 来，看啦。OK， 要给大家看它到底热不热锅，我们就看油的纹，那么比较没明亮，到时候把那啥啊。OK， 所以如果是还没有热锅，那你就等一下下，因为这边太冷了，锅子都很冷，再等一下下先。OK， 在家里的话是很快的。OK， 开始了啦哈。拿把的啊，阿姐你啊，看啦，阿弟啊，你看啦，像这样子。昨天阿德才都来。OK， 是刚阿德来的。不了，阿德来个。好，等阿德来，你阿德把这么呢，拿那把的啊，阿姐你。说搬来啊。OK， 阿姐你啊，拿把的啊。所以你可以看啦，没得你去看，有这样的线啊，可以可以。OK， 所以我们就怕去煎，你可以注意啊，你看啊，煎明呀，这个 outside 看到吗？油是向外的。OK， 你看会不会粘啦？啊，它会不会发现啦？看到这个鸡蛋很美很漂亮，看到吗？很漂亮，哎呀，它完全是不粘的，看到没有？完全是不粘，是不是很漂亮？啊，要一点点的油罢了。这个可以讲哦，一茶匙油你可以煎两个蛋都没问题的，主要是什么？油起价，蛋起价，省 cost 啊，对吗？你看，啊，省下电，如果你用煤气更也是一样。OK， 所以看到啊。OK， 你可以看啊，锅子还有一点油的嘛，对吗 ？OK， 我现在加回一点点的油去煎鱼，煎鱼没有油是不香的，对吗？刚果然一干打到明干，打完一干，果然一干啊，一样咯，看到吗？你在给 use for steaming 的时候，对了 ，Yes，OK， 那怎么发挥一点点的油下去？也是开黑火。啊 ，OK， 今天的话是我用的那个鱼呢，是这样子的鱼，看到吗？啊，记得啊，鱼啊，买回来的时候记得要拿 kitchen roll 抹干水它，不然的话是你的鱼哦就是这样子滴水，鱼会弹到自己，对吗 ？OK， 弄好了，抹干了，有油了没有？油纹有了啊，是啊。麻烦 mini 啊 ，OK。下去 ，OK， 盖子盖下去。盖住的话，给它热气在里面转。OK， 火力的话转去小火一点。阿 B， 把给点个鸡翅给，这把直接说说把那说把那说把给点个鸡翅给阿 B。OK， 差不多 face 给它 going 五百 minute。OK，
一面煎四分钟，第二面煎四分钟，整条鱼多多利你是煎八分钟而已罢了。好的，啊，说煎八分钟就可以了。OK， 最主要什么？油脂少，不用太多。哎呦，不要这样吃。OK， 当它煎的时候呢，这个的话，等下我们会煎了鱼之后，我们继续还是要炒面。不要说它叫，我那是饭，又让煮鸡啥叫？我叫你记得，煮鸡本身那啥叫？这是 big wok 啊，这是 big wok。然后呢，拿出鸡 ，ini lah itu span kan， 我叫你不信。洗的时候一样，这样子转着洗，因为它的那个纹路啊，它是打圈圈的，看到吗？因为那个叫什么 green meat， 什么？那你讲要做 green meat， 所以一样。我讲 ，this one is a now is a promotion， 它 is a 918 ，OK。So， 阿弟，你煮那个鱼的意思一样？我现在等着吃鱼呀。啊哈，要等着吃鱼呀、啊。Ini boleh, ini boleh, ini yang boleh guna sampai 4 orang. Panas boleh cuci terus ha. Terus boleh cuci, tapi tunggu dia sama sejuk baru cuci. Ah, so ni kita tak pandu dia kita boleh nampak buka nampak itu. Kalau you guna FP, guna itu stuf apa stuf pun boleh. Ah, 我们用什么锅子都好，用在哪一个炉都好都可以，也没问题的。OK， 你可以看看，我们是可以开开看看也可以，因为现在还过了一分钟时间罢了。OK， 来。这边的话，我们还有做什么呢？你可以看，我们现在也是有 IH Magic Rice Cooker 里面的好，也是有煮咖喱鸡。今天的咖喱鸡一煮的话，整个锅、哦、都很香很香气啊！看到全部美美马铃薯哦，全部是大大片的，不是小小片的哦。你可以看啊，大大片的，没有炸过，没有煎过，直接在里面爆炒里面的香茅啊、咖喱叶之后，直接鸡肉、马铃薯全部下去。我给你看啊。全部熟到完了，看到没有？很好吃，很好吃，很香的。你看，全部，我只是用这一个时间，是很短的时间，已经是见底了了。因为已经很多人嗅到很香，跑过来这里看。而且的，这个是饭锅，这个也是饭锅。是，这个也是饭锅，两个是包地饭锅。煮饭的话，我是完全不沾，因为我们这个钢锅是加厚版的不锈钢锅来的。所以的话，很多讲，哎呀，不锈钢煮饭的话会沾锅吗？安迪是有听过吗？就是哦，煮的什么？你要选对饭锅，选对饭锅的话，你煮什么饭都好 ，OK。无论你是煮三杯米、四杯米都好，里面完全是不会沾一杯米在里面。啊，不会。还有两分钟半了嘞，那我们可以偷偷看的 ，OK？ OK， 我们可以偷偷看，看到鱼线啊，还没有，没有动静。OK， 没有动静，我们可以开大火一点啊，都可以。因为这边太冷了吧，我冷到我安迪都穿 jacket 了现在。OK， 这样子可以吗？说现场还有什么朋友还不知道的话，你们还没有买的，你们快点快点过来，我们这里沙捞吧 BCCK 这边，我们的 booth 在哪里？我们在 P09 这边 Wonder Chef 看到吗？它的我们的那个地方是哪里啊？就是在 Black Bison 跟 Ogawa 的两个中间。OK， 如果找不到的话，你可以直接看到 Media 或者那个 Shop 的对面罢了。看到吗？朋友跟你在介绍鸡蛋要切啊，对，鸡蛋你帮我切切看。啊，因为我们是在做 live 嘛，所以我们这煎厂不会讲骗人讲鱼煎不熟啊，还是煎到产年底啊呀、啊、都没有吗 ？OK， 好的，差不多时候之后我们就看我们的鱼，你看你看，你看我看，它的热度还是上得去的，啊，所以的话，好的锅子的话，你一热它整个锅子到它的盖都是热的，所以它的热度是上下一起热度的 ，OK， 然后的话，你看啊。然后鱼还是在里面的哦，而且的话，它的油分全部是还在里面的。如果你要在家里放多点油都没关系，因为我这里是很少的油分嘛。OK， 然后搞几秒了，我开黑火先，因为我自己 set timer。OK， 然后的话你直接可以放在这个，哎呀，我火力不大，因为它的那个 ，OK， 不要紧，再盖下去 ，OK， thank you， 可以。啊，所以的哈，等下我们就再煎了另外一面煎，因为火力不大。OK， 所以你可以听到它有吱吱声，吱吱声的话就可以看到吗？它里面的吱吱声也是一样，每一面都是四分钟。啊，
可以吗，太真 ？OK， 所以今天的话，就是大家还没有来 BCCK 的朋友，在沙拉的朋友们，你们一定要过来我们这边哦。Offer 还有看到很多不同的 offer 在这边都有了，所以你们一定要，如果你们要买饭锅的好，记得你们来带一个旧的饭锅过来，因为这个饭锅的是 promotion 的话，就是 check in offer 来的 ，OK， 是 check in offer 来，就是你要带一个旧的饭锅过来，它原价是1568 ，OK， 1568。现在的话，你带旧的饭锅过来就是 check in 了哈，带旧的饭锅过来，我们就是以838 ，OK， 838，你就可以带一个新锅的回去，啊，这。收到 ，OK。昨天来没有 ？OK， 记得啊、哦。我们的时间的话，只是在二号到五号之间罢了啊。二号到五号之间在 BCCK 这边。Smart Google 的。啊，你 Smart Google 啊，看到吗？为什么？啊。OK， 来。哦，开到大火流了，开到大火流了。要是怎么又讲话忘记跟你关小火了？现在我。一直讲话忘记关小火，我现在 ，OK， 没关系。哦，要是开了大火，开大火了，OK， 没关系。等一下我再关了火先，给它酷到一下子先。OK， 所以你可以看我们其他还有其他的 pressure cooker 也是有做 offer 啊。一下子太大火，没有去注意火我。嘿，来，来看到吗？小菜锅、气压锅、大的、小的，全部都有。OK， 那我们的鱼我蹭了过去了啦。啊，没人在那里，快乐小没人。啊，你是不故意？你在录哪？哦，打到故意哦，真的。有点么？你不故意？哎，你把路不给拉干，等下哦，阿姐把阿的鱼干打，把其他都一个一个睇呀。OK。来，已经是好了 ，OK。这边也是建的时候差不多 ，OK。我们就 view 了，这个只是比较 plan 的，回去的话只是加一点油的，因为刚才没有太有看火，刚才没有看到火，就是要是大火过头了嘛，不好意思啊。OK， 没关系，照样可以煎的 ，OK。已经是差不多了之后，我们就将它拿起来，啊 ，OK。还有的话，如果是你。有呈现有这样的变成有一种黄黄的，这个要怎样去洗它哦？其实这个的话很容易洗，你只要买那个stainless steel 的钢粉去洗它，打圈圈这样子洗就可以了 ，OK？ 打圈圈洗就可以了哈、哦。啊，现在的话不用紧，我没有洗锅，我直接去煮我的午餐先，因为我小七还没有吃饭呢，直接放一点鱼下去 ，OK。童年要吃午餐吗？要。今天煮什么？今天煮的话，我们就是简单吃，也是在外面现场看到什么都买什么回来煮的。哎，我们猜猜今天吃什么？啊，一样。我今天直接煮面。OK， 放回多一点的油下去啊。OK， 东西全部下。今天的话有什么呢？今天的菜心很贵啊！哇、哦，今天的菜心的好，跟后面拿走菜。OK， 菜全部放去。OK， 菜全部我们放去煮了先，有菜心啊。还有那个这个没有啊，包菜，全部都有在里面。OK， 啊，安娜姐给我水。OK， 一样咯，全部的话，我这个以中小火来煮。OK， 中小火大概是给它热了先，然后我要等那个水过来。好吧，水。OK， 谢谢你。OK， 一样给它水煮了先。OK， 我们放点生包下去。Can you hear?
有 dinner 呀吗？啊？有 dinner。Yeah。这个是那个三八来的，你再倒下去。哎，那去这里录。一样去，我们只是煮到这次，见什么煮什么就可以有的了。我们，哇，啊，我们见什么煮什么先。还有的话就是我们的面，一包的面，也是下去。所以你可以看到好，它这个锅子它是30cm 的，好的好，一样都是可以煮到差不多是两三个人的分量。有吗？这边超过了是两个人？有，可以当宵夜了。当你的宵夜是吗？对。因为今天我的小助理是 Connie。Hello。Say个 hi。Hello。Hi Connie。他也是完全是不脏的，你看呢？也是不脏的哦，那里面，看到啊，现在我就在里面给它放了酱油下去，然后放点 sauce， 这个是 ketchup mayonnaise 再加那个三八下去，也是一样子。这样子炒就可以了，就是一个晚餐。哇，这里啊，真的是哦，被讲哦，太香了，个个都跑过来这边看。今天煮什么？这个的味道哦，可以讲哦，去到啊前面几个档口啊，都跑过来。无论我这几天我是煮咖喱又好，煮什么都好，他们都是跑过来问小七，今天你煮什么？煮得很香嘞。我在流口水。连工作人员都跑过来啊。差一点哦，给这里的厨师啊，问我这煮什么东西人家。OK， 味道还是差不多的时候，我们再放多一点点先。OK， 还有这什么呢？就是我们的这个豆腐包，你放去。OK， 红辣椒你放去。你怎么？我完全不感觉。是，你可以看到啊。嗯，它是完全不粘的，看到哟。还有粘不粘吗？它完全不粘。而且的话，现在我这开这还是那个中火来的嘞，还是中火来的嘞。你要开大火也可以的。OK， 这样子就可以了。哎，很香哦面。欢迎啊！欢迎啊！啊 ，OK， 这样子就搞定了。来，我这里不用放水了，因为我看到那个面也是也差不多有的啦。一包菜本身，菜本身有水，好，菜本身有水，然后的话我们就放下去，这样子炒它。OK， 我觉得放一点那个ketchup下去。哎，我的ketchup。因为那个我试了那个辣椒不是讲很辣，那个比较有就是带甜味的，所以的话我放一点下去，倒点，说你看啊，完全是美美的，完全没有沾过啊，完全是没有沾，看到 ？OK， 来，我们这边的话是那个面，我直接可以上锅了的，就是很简单，嗯，这样子就可以了，上锅。要么我卖一碟，卖一碟，那什么？5块钱。5块钱呐、啊？你又想了5块钱这边。OK， 然后这样子就可以了。OK， 然后放一点，还有我们弄的蛋丝。哎，这区里要不到的。两多。OK， 不用紧，我们拿回一些的辣椒，摆一摆它先。结束吧，姐。OK， 来，然后我们就这样子磨一磨它。
哇，就可以了，这是很快罢了，完全是很快的，一下子罢了哎。嗯，一下下吧。而且大火炒应该没问题。大火炒完全是没问题的。你看啊，这边你先注意看啊，这里里面的这种是这样子的，好了好了，你看我推开它是完全没有的了，看到吗？它一洗的时候它就全部是脱，因为它这个是这样子，是吧？你像我在家里洗的时候，它会粘着锅底要渗水啊。你要只看旁边的好哦，你要只推开它，它东西它是完全不粘锅的。如果有机会，我直接在洗锅，因为我这边还有面，所以的话我不用直接洗锅，洗锅是很简单吧？直接还有我们讲的洗锅，只是怎样，那就是说那个锅子，你记得哦，你洗锅子的时候啊。你用那个肥皂放进去洗，你用那个 span 哦，那个 span 啊，你是看那个圈圈看到吗？它的纹路是圈的，你就是用那个 span 直接打个圈圈这样子洗。好，你不要这样子前后刷，打圈圈去洗。无论你是逆时针还这样子也好，都是 follow 它的纹路 ，OK， 它的纹路这样子洗就可以了。如果想哎，看我突然间是我煮的时候。一下子有一种黄黄的，怎样拌有点焦的一样，你放水下去的时候，你一洗的时候它直接是脱下去了，是很简单。而且的话你可以看到你的锅子全部都前后都很漂亮哦，都很漂亮 OK 吗？现在啊，这个就是我的午餐，然后就是我的还有煎的蛋全部已经切丝放在里面了，午餐准备好了，还动了啊，午餐人家看到，哎呦，看我一煮东西，这里很不，我一煮东西的话，这边的话都很多人来采购了。OK， 有什么的话，你们直接一过来我们的 BCCK 这边来看了 ，OK 好吗？如果有什么问题，你们直接可以过来问我们的好，我们直接会在这边，好、哦。OK， 有什么疑问直接过来问，好吧？看得见啦，因为我完全是没有看到你们的comment东西。我完全是没有看你们的 comment， 所以都好，我现在还拿个电话来看回你们 comment 先吧。Hello， 大家下午好，巴士雀下午好，小文下午好，有 King Lee 想吃，不紧，你回去学，或者是学会了的话是，其实煮面炒米粉炒龟吊，之前我自己炒过龟吊炒米粉都好，一样是都是不粘锅的，也是很简单，只要你要一个技巧，就是你的锅只要够热就可以了 ，OK， 锅子够热，你要找到一个好锅先了，首先你要找个好锅先，然后以我的方式来做，冷锅冷油下锅煎蛋煎鱼都好，还是炒面炒龟吊都好，全部是完全不粘的。不用跑去找那种 non-stick pan， 直接用不锈钢，可以讲吃得健康，用得安全。OK， 啊 ，Hello Yuki 你好 ，Hi Mega 你好。OK， 所以今天如果大家有什么疑问的好，直接在 comment 给我知道，啊，有任何东西都好 ，PM 我 comment 给我知道都可以的。OK， 记得在沙拉瓦的朋友们，你们一定要过来我们的 BCCK 这边，就是我们的 booth P09 这边，看到吗？P09这边，然后你们直接过来我们这边找我们都可以的。今天我们的话有很多 offer， 也有很多 special offer， 很多不同的产品，有抽奖也有，这边的啊大会会场里面也是有给他们的啊 special gift， 这边也有。OK， 记得我们是在 Ogawa 跟 Black Bison 的两个壁中间。OK， 知道吗？如果找不到我们的话，你会看到 shop。OK， 你看到 shop 啊，还是 media 这边的后面就是了的。啊，看到啊，亚米尼亚或者 shop 的对面就是有了 ，OK。OK， 好的，下回的话我差不多这里的exhibition 呢是在2号到5号之间哦。等下我拿个 poster 给你们看啦、啊，来。这里的话是 Home Love Exhibition 来的，它是在2号到5号啊，在 BCCK Kuching 就是沙拉瓦这边，我们是直接是10点到9点的 ，OK， 10点到9点的，你不要9点半来哦，9点半我就关门回家了哦。所以的话记得还有几天呢？今天是3号了嘛，还有两天 ，OK， 还有两天，所以这两天的话你一定要过来我们这边 ，OK。是的，千万不要错过啊，千万不要错过，因为这次的 offer promotion 全部都很值得，很优惠，你没有来就是你的损失。对 ，OK， 记得带这个啊，记得有旧的饭锅记得拿过来，
直接拿过来这边。好，我们现在的这 offer 的这个是准划算，而且的话你要知道它的 inner port， 然后我们这边的 inner port 是日本的那个钢质，然后还是304不锈钢，还是 multiply， 而且的话这个 technology 的话是 machine 的technology 来的。 OK， 这个饭锅里面的话还有10个 function， 煮汤煮面煲饭。OK， 煲饭肯定是有了啦，而且呢你饭的口感的话还可以自己选择啊，你要煮酸的煮辣的话完全是没问题，只要你的手指去按一按它，对，就可以了。咖喱鸡煮到饭的煮到一，今天煮咖喱鸡的，这两天我一煮咖喱鸡啊，秀到去前面去了，真的连我前面的那些小姐姐，就是那个柜台的小姐经过在门口边就走，很像咖喱味，跑来去问谁煮咖喱，哪里来的味道？对，他就跑过来要嘎嘎一，在我前面走几轮，我就问他 ，Hello， 你好，你是要吃咖喱吗？他的是我很香，所以的话真的是哦，锅子买对，炒菜锅买对的话，就是你用起来的都是超简单的。对对，有骗你们的 ，OK， 所以记得过来哦，到时我还在这边呢哈、哦，嗯，想吃哦，到几时就是来重复一次。重复查，就是在我们的 BCCK 这边 ，Kuching， OK， BCCK 这边，然后我们是在2号到15啊，到2号到5号， OK， 到2号到5号，到这个星期天啊， 10 点到9点，对， OK， 9点半我们一步在了的哈，回家了啊，都记得这个时间拿过来啊，对，在 P09 啊，我们是在 P09 这边 ，OK， 你看到我的后面的 poster 写的 Wonder Chef。很美的 poster， 看到我就是看到我了啦，就是 OK 吗？所以你可以看到、哦、我这边有还有很多东西看的 ，OK 很多东西看 ，OK， so 记得小七姐还会在这边到5号的，所以你们的话可以过来，有什么要问的话，你们直接过来问找我也可以。所以、so, 我们你记得我们每逢星期五下午四点呢都会有直播，还会跟你们讲用 WonderChat 的 product 可以做些什么东西，用我们的 IH rice cooker 又好， pressure cooker 都好，还是炒菜锅，有不同的东西都会为大家去介绍。所以、so, 记得下个星期的话我就回去西马 KL 那边的了，到时我们再直播再见好不好？ OK， 拜拜。